可以开饭啦！可以开饭。嚯，大菜啊！好开心呐！好的，干杯！生快生快，生活愉快，生活愉快。开动开动！看动看动。哦，妈妈，你俩能睡一间不？可以啊。这句话问的，不是，我妈是嫌我爸打呼。嗨。你也这样？不是，我喝酒稍微喝多点，我可能会打；喝的没那么多的是前提下也会打吗？哎呀，这，有证据。不喘气儿，这遗传我爸就这样。不喘气儿，到现在都没喘气儿。15秒了，18秒了。可算是喘过气儿来了，妈妈也开始担心了。老公，你知道你最长一次卡住不呼吸多长时间吗1分50秒。啊？1分58秒。哎呦，那太危险了。真的。知道什么呼吸暂停都得注意，你们到这个岁数的。